生之上遍布数百洞穴，吞噬家畜，深不见底，误入险境，可口队能否找出真相？系列节目《三秦探秘之百洞之谜》，迪丽中国即将播出。各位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地理中国节目，我是盛春。安康市石泉县呢，位于陕西省的南部，这里呢群峰巍峨，峭壁林立，属于典型的山地地貌。在这片山峦当中呢，有一座山叫做云雾山。上个世纪30年代，在这座山上呢，曾经发生过一连串的诡异事件，很多村民家里养的鸡啊、狗啊等等家畜啊、家禽呢，一旦靠近云雾山的这个主峰叫鬼谷岭，就会莫名其妙的凭空消失，于是各种猜测层出不穷。有人说啊，这些牲畜啊是被野兽给吃了；也有人说呢，他们是被鬼怪抓去了。这件事儿就此成了无头悬案，困扰了当地村民几十年。直到上个世纪的80年代，一位村民偶然发现了其中的奥秘。20世纪80年代。陕西省安康市石泉县的村民老王像往常一样牵着牛在山间耕地，然而就在他回了一趟家再次回到山间时，却发现牛不见了。于是老王沿着牛的脚印开始寻找，突然在牛脚印消失的方向出现了一个大洞。他往前探了探，他发现这个洞虽然面积不大，但是却深不见底。老王肯定自家的牛是掉了下去。在此后一段时间里，当地村民在50平方千米的山体上发现了数百个这样的大洞。在这座山上为何会出现如此多的大洞？它们究竟从何而来？人们能否揭开大洞形成的原因之谜呢？陕西省安康市石泉县位于陕西南部，距离省会西安229千米。石泉县北依秦岭，南接巴山，汉江自西向东穿境而过。全县总面积1525平方千米。石泉县境内山峦叠嶂，海拔落差达到了1000多米，其中云雾山主峰鬼谷岭海拔2008米。是县城最高的山峰，据说鬼谷岭也是鬼谷子的故里和修道授徒之地。石泉的历史悠久，早在近代以前，这里就是人口居住较为集中的一个村落。然而在这里却有着一座让当地人所津津乐道的山体。当地居民说，走在山间仿佛走入了一个遍布陷阱的危险地带，因为就在山间的某个地方可能隐藏着深不见底的大洞。更令人防不胜防的是，这些洞穴的数量还在不断增加。据当地人回忆，山间的某个地方原本还是可以耕种的农田，仅过了一夜就变成了一个大洞。村民们都说，这座山上的洞仿佛会自己生长一般，甚至有人猜测这座山体内部是空心的，不然不会平白无故出现如此多的深洞。神秘出现的大洞引起了山东科技大学地质工程学院周鼎武教授的注意。我们跟随周教授来到了石泉，调查神秘大洞出现的原因。周鼎武，山东科技大学地质工程学院教授，长期从事盆地和造山带地质的教学和研究。周教授来到石泉的第一站
就是从当地人中了解大洞的情况。当地人告诉他，那座山体上的大洞数量达到了数百个之多，因此当地人又将那座山叫做群洞山。群洞山位于石泉县运斗镇，距离石泉县城仅50千米。获得这一信息的专家立即前往运斗镇，对大洞进行实地考察。在山腰上，专家找到了两个相邻的洞。我们这半边这里黑好几个。加上这个人体山来说，这很多很多很多。100米深地，对，还有40-50米深地。那就说这儿这到处都是洞。由于洞内已被填埋，周教授无法看出大洞的全貌，于是考察队决定前往附近的一处大洞。据同行的老乡说，那个大洞深不可测，从来没有人敢下去。当考察队来到大洞附近，我们发现大洞的周围长满了杂草和树木，它的洞口直径也就在2米左右，从洞顶往下看根本看不到头。这个塌陷已经暴露出来，下边有一个树洞。然而要揭开这些大洞的形成原因，仅从地表是无法看出来的，必须深入到洞底，对洞底结构进行观察后才能断定。正当我们决定下去一探究竟时，却被周教授制止了。那咱们能下去吗？可以下去，但是呢，我害怕就是这个太深，下边氧气够不够。咱们是这样吧，我建议绑着绳子吊个吊个东西试一下，看这个深度有多大。专家建议我们先用这个方法测量一下大洞的深度，然后再来决定下一步的安排。绳索一点一点的往下放，不一会儿就到头了。这个绳子是50米长，现在下到底了。下到底那就说50米的深度，在没有专业防护设备的情况下极有可能发生意外。于是考察队决定放弃下洞的打算，而改为到其他地方寻找更容易考察的大洞。就在调查继续进行时，当地老乡给我们提供了一条线索。在距离此处不远的地方，有村民发现过一个大洞，考察队决定去那里看看。为了保证考察队的安全，当地政府特意请来了消防队的同志和我们一同前往。在杂草丛生的山间小道上穿行了2个小时后，专家在山路一侧停了下来。原来他在山壁上发现了一个山洞，考察队决定深入到洞内一探究竟。这是一个垂直洞，也就是说这个洞穴并不是平行的，而是与地面垂直。如果不借助一些工具，我们根本无法下去。为了安全，当地消防队的同志将随身携带的救援绳索系在了树上，好让我们能够借助绳索的力量顺利下到洞内。小刘，你慢点啊，你从你的位置到这个到我现在的位置大概有个10米，10米的高度，这段路比较滑，一定把绳抓紧，不要紧，慢点慢点，你抓上绳，抓上绳，这会儿抓上绳最好了，对对对，抓绳，再靠左脚。小心翼翼地下到洞内，我们发现洞内空间不仅很大，而且遍布钟乳石。在几株正在发育的钟乳石下方，我们发现了石笋。这是石笋，这是石钟乳。石笋的形成实际上是受石钟乳滴水下落在这儿不断的生长形成的。形成钟乳石的主要成分是碳酸钙，是由于地下水顺着洞顶的裂隙渗入，然后蒸发后留下一些石灰质沉淀。随着这一过程的不断累积，洞顶的石灰质会越积越多，于是形成了这些千奇百怪的钟乳石。
而石隼则是钟乳石的亲密伙伴。当洞顶上的水滴落下来时，石灰质也在地面上沉积起来。就这样，石隼对着钟乳石向上生长，当两者结合在一起，就会形成石柱。在这个溶洞内，我们发现了一个斜洞，我们决定从斜洞继续往下。此时路面已经接近垂直，道路也越来越湿滑。好，在斜洞内部我们还发现了其他的小洞，但由于入口太小，我们无法下去。这里还有一个更深的斜着往下走的一个溶洞，这个溶洞呢是咱们刚才看的整个溶洞的一组成部分，但是呢就是这儿塌陷的石块在夹缝里边再往下继续延伸。从洞内遍布的钟乳石，周教授肯定地说，这是一个洞中有洞、洞洞相连的喀斯特溶洞。就在我们返回时，随行的当地人告诉周教授，不远的地方还有一个叫黄龙洞的山洞，与这个溶洞也很相似。周教授推测，这些遍布山巅的大洞很可能与喀斯特溶洞塌陷有关。为了证实这一推测，黄龙洞成为了考察队的下一个考察目标。第二天一早，在当地人的带领下，考察队一行向黄龙洞进发。前往黄龙洞必须经过一个叫中坝大峡谷的地方，一路行走在峡谷里面，两侧是高耸的岩壁，植被茂密，犹如进入了一个世外桃源般的世界。突然一块巨大的石块吸引了专家的注意。这个塌落石块啊，隐隐绰绰可以看到它这个层里啊，层里是基本上是比较缓的倾斜的，跟外侧近于直立的那个层里不一样，因此呢可以判断这个石块是从上面塌下来，不是它原地的。因此呢很可能说明一个问题，就是结合这个峡谷两侧溶石的特点，那么不排除这里可能有一个地下的暗河，形成了一个大的溶洞的塌陷，形成这个峡谷。专家的一席话让我们感到疑惑，这一段长十千米的峡谷真的会是溶洞塌陷形成的吗？周教授告诉我们，只有找到峡谷水流的源头，一切答案都能浮出水面。经过一段悬在半空中的吊桥，我们来到了黄龙洞附近。两道流泉飞瀑从山腰上倾泻而下。由于黄龙洞地处山腰，而且周围布满了青苔，考察队手脚并用，利用一切可攀附的树枝来稳定自己的重心。在一番周折之后，我们终于爬了上去。一个巨大的洞口赫然出现在我们眼前，专家带着我们顺着水源进入洞内。这里的地下水很丰富，而且呢这个溶洞的形成继续还在活动，这个水质也很好。这水质很好的，可以做矿泉水。我脚下边踩着这就。越往里走，空间越狭小，光线也越来越暗。水中巨石上的一个黑色物体引起了我们的注意，原来是一只生活在暗河中的青蛙。洞穴中的生物对于人类似乎没有一丝的惧意，我们的到来并没有对他们产生任何的影响，依旧一动不动地趴在石头上。这个山洞就是我们要寻找的喀斯特溶洞吗？这些都是些钟乳石。突然，
专家在岩壁一侧有了发现。一形的钟乳石啊，这是钟乳石。是那个碳酸钙在岩石表面，然后钙结晶的。黄龙洞的发现，说明黄龙洞和中坝大峡谷原本是一个巨大的溶洞。由于地质运动，造成顶部的部分地段塌陷，形成了一段峡谷地带。如果从中坝大峡谷山体的顶端向下看，那么我们会发现，中坝大峡谷其实就是一个溶洞塌陷形成的巨大深洞。专家说，如果我们能够了解这座山体上溶洞的数量和大小，就能得出最终的结论。山体上如此众多的大洞，真的会如专家所推测的那样，是由溶洞塌陷形成的吗？经过连续几天马不停蹄的奔波，专家对这座山体的溶洞进行了一番调查。从目前发现的情况来看，仅在方圆50千米的山体上，竟然有大大小小40多个溶洞，其中最大的一个溶洞面积就达到了2万平方米，长度近10千米。这一调查结果证实了专家的推测，如此多的喀斯特溶洞组成了一个溶洞群。也正是因为这些溶洞的存在，导致了山体岩溶崩塌的现象，出现了所谓的大洞。调查进行到这儿啊，似乎应该接近尾声了。可是石泉县竟然有如此众多的溶洞，让专家又想到了一个新的问题。众所周知，喀斯特洞穴啊是流水常年溶蚀的产物，因而洞穴呢比较集中的地区呢都是在降水丰沛的广西、贵州等地。可是陕西省的石泉县并不是一个潮湿多雨的地方，那么这里为何会出现如此多的溶洞呢？接下来，考察队将对石泉的水资源状况进行调查。为了了解当地的降雨情况，考察队来到了气象部门。打扰一下，这是一个咱们全年的降雨。石泉气象局的负责人告诉我们，石泉的降雨量主要集中在每年的7月，年平均降雨量在874毫米。这一调查结果让考察队颇感意外，因为这样的降雨量根本无法形成如此众多的喀斯特地貌。这是我们7月份的降水。这时，当地人给我们提供了一条线索，在熨斗镇还有一个叫燕翔洞的喀斯特溶洞，里面囊括了众多的喀斯特形态。在那个洞中，能否找到揭开这个地区遍布喀斯特溶洞的钥匙呢？考察队决定前往燕翔洞进行考察。考察队乘坐着当地人发放的竹排，向着已开发的燕翔洞靠近。热情的称筏人为我们唱起了当地的民谣。天天呐，四月都四月八呀，过去的婚姻发呀，男那女的婚姻那是八般咯，半天就没人烟呐。男那女的婚姻那是八般咯，半天就没人烟呐。高亢的嗓音在空旷的山谷中回响，不一会儿功夫，我们就来到了溶洞脚下。燕翔洞位于一处山崖之间，顺着台阶往上，我们进入了洞内。燕翔洞内钟乳石林立，经过考察，专家肯定这处燕翔洞是秦巴地区保护最为完好、洞内景观最丰富、体量最大的溶洞群落。在燕翔洞洞顶，我们还发现了很多奇怪的石洞。你看到这个顶面啊，一系列坑坑洼洼的，这大小不同的坑，而且是灰岩的。这个银山石山呢，就是地下水，它的水面
与它接近的情况下，水的冲蚀作用和溶蚀作用，你想象啊，那个水流动的水浪啊，还有水流动力，把这冲蚀溶蚀形成这种一些坑。石洞的发现彻底解开了这个地区遍布喀斯特溶洞的秘密。原来1亿年前的石泉是一个水资源极为丰富的地区，这里数量众多的溶洞也都是在那个时期地下水的侵蚀下形成的。让我们跟随这一段洞画回到1亿年前的石泉。1亿年前，石泉群洞山是一座石灰岩山体，这是形成喀斯特地貌的基础。那个时期的石泉气候适宜，地下水资源丰富，由于地质运动造成山体坍塌，形成了一个溶洞。同样的，当地下水顺着岩体的裂隙侵蚀山体的其他地方，那么在那里也会形成一个溶洞。天长日久的侵蚀，这座山体就成了一座遍布众多喀斯特溶洞的群洞之山。随着地质运动的加剧，溶洞坍塌，于是形成了今天我们所看到的大洞。大自然的力量是无穷的，它用那鬼斧神工般的画笔，将地球塑造成了高耸入云的山峦、陡峭险峻的峡谷等千姿百态的形状。也正是因为它长期以来孜孜不倦的精雕细刻，才让我们得以拥有了这样一个神奇而美丽的地球。您说这一座山上老是突然出现一些这样的深洞，还真是挺让人感到不安的。不过专家说了，随着气候的变化，石泉县的水量比以前有了很大的减少，这在某种程度上制约了山体塌陷、深洞突陷的形成条件。专家还告诉我们，陕西省的南部属于秦巴山地，在这片区域当中啊，不仅有神奇的自然美景，还有悠久的人文历史景观。明天同一时间呢，我们将带您继续在秦巴山地中穿行，破解神秘莫测的自然之谜。好，感谢您收看我们今天的地理中国节目，我是盛。